哇，部长好，Hello， 你好，部长好。那为什么会想到要有这样的一个课程？这是我们上运中学创办了这个以航空为题材的应用实习学习课程。然后我们的中一跟中二的学生都会在每2周上一堂关于飞行原理的一些课程，就让他们可以操控这个飞行模拟器他们的反应怎么样？这学生的反应？所以起初他们来的时候，看到这个机器是非常有兴趣。不过没有这么容易要操作这个模拟机，所以通常我们都是用电脑软件先让他们有基本的常识，然后他们才可以操作。对，那主要是希望他们可以学到什么？希望说这个能够激发他们对航空业的一些热忱。我们的希望是每一所学校都有他们个别的长处，比如在这间学校他们就比较擅长说跟飞行有关的一些科目。所以很多学生他们在选择中学的时候，他们要到这间学校，就是他们对这方面比较有兴趣。那我们要不要问一下学生的时候？你今年是中2吗？中3。哦，中3。中3。所以你是中2开始有这机会吗？还是中一就开始有这机会？所以你现在有执照了吗？当然是还没有执照。那你已经学了3年，你有什么样的感受吗？我觉得这个其实蛮好玩的，就是好像能让你模拟，然后感受到做机长是什么感觉。可是坦白说，我看你这样，我觉得有点无聊了，因为我看他就是一直只是在那边，好像我觉得好像没有什么。他是高徒嘞，对不对？可能因为他功夫非常深厚了。那你要不要示范一下？就是有没有比较精彩的？可以啊，就好像降落了降落，因为人家说其实飞机降落的时候是最那个飞机师的，对他的技术。你会不会咯这样？你不要给他压力就好。OK， 他现在他要到这个樟宜机场降落。对，这是樟宜机场降落。从北方到南方。对。你是已经在靠近机场的。对，这是那跑道。要看准那跑道。那你的速度是？你是用什么操控那个速度？这个操控。那个是控制我的速度，然后那个蓝色的是。这是操纵我的阻力。阻力呀？对，就是好像。如果我把这个往后拉的话，这个下面的一个阻力会机泥会垂下来，放慢速度了。好像真的没有那么容易耶。坐飞机的就觉得好像你看他很简单，手要动，脚要动，眼睛要看。不简单哦。确实不简单。类似这种的视频。降落了。OK。以后你要当战斗飞行员吗？战斗飞行员有点难，所以就做普通的飞机师就行。所以以后你可能会载我们呢。请问要不要试试看？啊，你教我了。可以。今天我拜你为师。就往左弯的话，他也会往左弯。就这样。所以他就下去。就弯。还没有这么快啦，不过应该是可以了。说好，谢谢师傅。谢谢你。除了飞行模拟，我知道你们有无人机的。对。哇，这样的一个课程。那你好，你今年是中2，今年是中2的。中2，所以你也尝试了这个2年。对。要不要示范一下？你示范一下。这是一个模拟地震的先程，飞在这个 obstacle 里，然后会看有什么任务可以做，然后会飞回这里。这样是，如果是在灾区的话，他用这个无人机做一个模拟的测试，就是先飞到那里，然后收集情报，然后再飞回来。对的。好。所以这个是它的编程。它编程它已经做好了。我早就做好了。你早就做好了，所以你现在要试看一下你的编程有没有做成。来，部长。OK。所以按什么？按第一。按这个开始。就起飞了，然后它就自动会跟着你的编程去做。OK，说直飞，穿越了那个2个桌子，然后降落在白板上吧，应该是。还没有降落。还没有在白板降落。那个白板就是那个所谓的灾区啦，所以它在收集情报之后，它就自动飞回到这里，降落在原来的位置。那你应该是很简单吧？你们做了那么熟？不会是那么简单的，因为有时候这个无人机会好像这样子的，它就撞到了。会撞到的，可是他们飞的有时候会有点奇怪的，所以要去调整你的那个程序。好像要调整，因为就是刚才可能是排错了。刚才可以那个高度，现在不可以了，所以
每次飞的都是不一样的。有时候有些突发状况嘛，所以你就要对就再去修一修你的这个排版。对，其实这种实习方法是非常重要，这是所谓的无人机嘛。但是你要怎样去用？你了解了它的性能的时候，你才能去调嘛。因为可能在他们的编程过程中，你叫它飞这么的高，它实际做起来就可能飞不到那个高度。这台无人机有它一定的限制，所以其实我们要训练它的，不是它只要做一个编排，更重要的是它在整个过程中要怎么样去调整，来克服这些困难。因为我们在人生过程中一定会碰到一些突发状况啦，他们如果去调整的话，去做出反应的话，那其实也是教学法的一大任务。鼓掌到你了，你要用鞭笞来飞还是手控？手控吗？手控吧。哇，手控哎。OK， 这起飞了，然后这是往前走。OK， 所以要往前走。这是比较高。所以要往前走，你看着它就那就这样，要甩这样。比较高。OK， 然后就停。OK， 看到他们要拍照吗？好啊，拍照啊，拍照这样拍照吗？拍照是这样的。拍照是这样。拍了吗？拍了。然后就收集了一些情报。第一点，那边就是走，就是要这边。这是控制它的那个相机，这是往前走往后，这是飞行器的往前往后走。它的方向可以转的。就你看啊，这样它就转，它就一直转过来，在36，然后它也可以360度的人。OK， 然后现在你要安全降落。没有，你要回过来。回来。可以小心一点啊。可以啊 ，OK 还好。然后过来一点点。OK， 你要降落就要右按这个。OK， 没关系，要确认一下是不是OK， 可以降落了吗？这个可以在手上。在手上降落。OK， 如果你要放往这里来放你的手，然后会降落的。好，我们来试一试，这样。就放这样。对。所以因为它感觉到那个手，感觉到，它就自己会感觉到那个手，所以是自动降落吗？哇，这个很有趣。小心呀。走啊，对。原来这个无人机真的没有那么容易。没有那么的容易，不过因为会激发学生对学习的热忱嘛，人生可能会有许多的挑战。不过只要你有那种恒心，有那种毅力的话，你可以一步一步的去克服它们。部长，你说好像每间学校他们推出这种不同的课程，很多时候也要看老师本身可能有一些什么样的专长。那我知道接下来呢，我们要去探访的这位老师，他好像是中途转行的。对。所以我们现在在教育部大概可能每10个老师之中有1个都是所谓的中途转行，他们也带来不同的人生经验。那我们去访问他一下。好。嗨，老师好。你好。好。你好，老师。下午好。谢博士，谢老师。哇，你在备课吗？这些都是我们中式学生都会用的。然后就是让他们学习一些观众可能比较熟悉的一些疾病，比如糖尿病啊，还有一些肾衰竭等。我挺好奇你的背景的，因为老师你是研究生，你是以研究为主的吧？之前就在加入教育部之前，尤其是在一个研究所担任一名研究员，所以那时候我在修读我的博士学位。我发现我比较外向的人，那研究其实不能让我跟很多人接触。那然后在2018年，我就决定在一所中学学习，然后实习当中呢，我发现说这每天我都能接触到不同的人与事，然后我就决定在2019年正式加入教育部了。昨天呢，其实我们跟一群中式学生其实做了心脏解剖。心脏。其实想让你尝试的，你想尝试吗？哎呀，那我应该昨天就来了。心脏解剖。那心脏解剖其实我们是用羊的心脏，然后让他们切开。但有些学生其实比较大胆，他们就很敢的就去切开那些心脏，然后可以看里面的结构，还有一些血管啊之类的。那我们今天做的这个是，就我们有3个瓶罐嘛，我们就把里面的那些样本放在那个试管里面，然后我们就再加入这个药剂，然后就放在。这是什么样本呢？对，这个是什么？尿液，开玩笑的。哎呀，怎么可能这么清澈？喝很多水。没有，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准备的，就让学生可以看到，如果你是糖尿病患者，其实会看到一些葡萄血糖。
哦，所以这个就是模拟尿液，模拟尿液，但是我们可以尝试就用这个滴管，然后每个人，那我就拿1，我拿2，那你拿了3。好，这个是一个 Benedict solution， 然后我们就让部长做吧，好不好？好，我们就也是每个试管滴2次，我们就可以放在那个热水里面。哦，那我们会看到变化吗？会。如果它还是蓝色的话，其实就里面没有葡萄糖；如果它变成绿色，就有一点点葡萄糖；橘色还是红色呢，就是那个人糖尿病非常严重。你从你的原本的那个职业改到当老师，需要适应些什么吗？研究其实我面对的是细胞嘛，但是我改成做教授的时候，我要面对很多人啊，家长、学生还有部长，所以部长没有给他压力，就要适应怎么管理一间教室啊，跟学生沟通，然后还要跟家长沟通。最大的变化，所以满足感是在教育部比较大，因为你是塑造下一代的一个品格发展。对，那时候在2018年我是新手妈妈嘛，那是我觉得教育下一代其实一个很有意义、很重要的工作。其实对于一些中途要转行的人，可能他们会有一些顾虑。你在转换保套的过程中，最大的挑战是什么？那时候最大的那个困难可能是想我到底能胜任吗？不同的挑战也有不同的现在就可以看到了。我们会不会滚得太长时间？对，第3个其实是应该是最多的。最多的。第2也挺多的，其实。第2糖分也不少。变红了。这个非常健康。非常健康。对。没有糖分。就一目了然，就可以学生可以了解到，如果有糖尿病的话，在尿液里面其实可以看到那个葡萄糖的。我总觉得学生在学习的过程中，他们比较喜欢那种游戏的方法。我们有个挑战啊，或者是你在探索一些不同的世界，他们从来没有见过的，他们会发觉到，哎，我有新的尝试，他们就可能比较有兴趣了。那老师本身，你是不是也是因为从事了教育嘛，也要提升自己呢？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因为学生看到老师也在不断的学习嘛，所以他们也会激发学生的学习态度。我不是毕业了之后就停止学习了，就像老师也在不断的学习，那我也是一样的要不断的去学习嘛。其实我一直在学习，因为我对学习有很大的渴望。就在2022年，其实学校给我一个在那个教师学习计划，其实我到了总部的那个辅导处，把那些知识更好的带回到学校。其实我们今年也有机会到法国，其实去带一群学生和老师去图鲁兹，然后去一个中学来交流。哇，真的！所以现在我们也非常鼓励我们的老师到校外去学习，那他们带回来的那些故事会激发学生对学习的热忱。我现在听你们这么说，我都好想回到校园了。想回吗？可以的，回来做学生多幸福，还做老师吗？做老师也可以来，我们给你一个份。部长，我看到前面有一个 Dream Lab。哎，这个地方是让梦想成真的地方呢，还是可以去发白日梦的地方呢？其实2者都需要，因为你要梦想成真呢，你有时也要发一发白日梦。哦，你要突破现有的思维嘛。我喜欢，我看应该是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我们去看一看。我们一起去。来 ，Hello， 黄老师，不好意思打扰你们。大家好，大家好。Hello， 你们好。 everyone。我看到他们好像不是在做梦哎。没有，他们现在很认真的在学习。这个是什么呢，黄老师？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吗？他们在用这个 3D 打印技术，还有一个 Tinkercad 的 software 来实现他们的梦想。哦，所以基本上就是你想到什么东西，你就可以让它变成一个很立体的物品。对，创意无限。所以好像你跟我解释一下，你们现在想要打印什么呢？我设计了一个行李箱袋，所以你可以放你自己的名字在里面，所以放名字在里面，可以放在行李箱的外面。哦，你是在这里设计了之后，然后传讯到那个打印机那边，那打出来，然后就让它这样打印大概2-3小时。哦，他现在在打印吗？对，他在打印这个octopus 像，我们打印出来了。然后我们的art department 他们让学生发挥他们创意。八爪鱼。哦，这个八爪鱼，所以是你们设计的吗？是学生们设计的吗？还是？对，是我的学长设计。因为一开始其实是蛮难的，所以有些时候可能想放弃啊。所以，但是如果我们坚持的话，其实是蛮好玩的。做好我们的设计后，打印出来，我们会感觉很骄傲，因为我们已经辛苦了2个月，然后打印出来会
蛮骄傲的。我们是希望说学生对这些新的科技有个认识，而且不会觉得陌生，不会觉得有恐惧，因为以后他们到找工作的时候，他们可能就更容易的去胜任他们以后的任务。我自己是觉得啊，他们现在接触多了，然后希望他们的想法也会更开拓。以前呢，我们学的时候可能学起来比较单调，因为我们是把一个理念学起来，所以有时我们都不懂学了这个理念呢用在什么地方。现在的教学法是把它倒转过来，他们知道了要怎么样去应用这样，然后他们才去了解这个理念，所以他们在用这些机器的时候，或者用这些新的科技的时候，更容易上手。那感觉哇，中学多姿多彩。哎，他们在玩什么呢？哇 ，Hello， 你们好。你们好。我们从那边走进去，跟他们互动一下。OK， 部长，你知道这是什么游戏吗？应该是 football 吧？哎 ，football。哇 ，You stay back every day to play. You stay back every day. They stay back for you。部长，你要不要跟他们一起 ？OK。来，部长你来。So I'm your teammate. Hey, Pro man. So you stay back every day to play, or only today? Sometimes. Sometimes. How often you stay back? Every like once a week, someday. Oh, once a week. But this is open to everyone, right? So you can come and play anytime, right? Yeah. 部长，你会玩乒乓吗？不会，乒乓会玩不？乒乓会玩你啊！我以前是校队的。好像以前你是校队啊？小学的时候。你来展示一下嘞。可以呀。小学啦，你让他是校队了，校队了。你也来嘛，校队。要不你跟我一起啦。啊，我们打包啦，你跟我一起。可以呀。哇，要杀球了这个。没有，真的是校队了。来，喂。啊，你看，真的是校队啊！要给部长一点权的。哦，反应好耶！这个我不会这么拿拍子的，我这个是新。你们是专业的，我看那些专业的都是。没有啦，专业的是讲专业的是那种有知识的那种。哇，他们有知识哇，很强。哦，对，哇，这个。今天真的是要谢谢部长带我来参观校园，我真的觉得现在的中学跟我以前上的中学很不一样。那我相信当我的孩子步入中学的时候呢，他们可以获得的那些项目会更加的精彩。一定，因为我们也不断的在进步，我们也希望把教学法做得更好，让我们的学生有一个更好的明天。哎呀，真的是谢谢部长，来，杭州发明